大家买花的时候千万不要买这种老根的花。好的话说，为什么不买这么老根的花呢？没有哈，大家一定要理解。如果说大家玩盆景啊，玩收藏，肯定是越老越值钱。如果说大家养一些个，你比方说观花类的，我不建议，非常不建议大家买这个。这个呢是花友寄过来的一个紫藤，因为这个紫藤呢说是有八年了，我看的也差不多。为什么说不建议大家呢？你如果说一个八年的紫藤，它就像一个八十岁的老人一样，就跟找对象一样。我的天呢，你还非得找个八十多的呀？你是咋的？你是想把它熬死以后继承他那点花呗吗？是吧？你不能这么事儿的。像这个呢，咱们就算是，尤其是这种裸根呢，你就算是我弄过来，就算是我给它收拾好，它要恢复原来的那种状态，至少也得两三年起步。有两三年的时间，你从小苗培育，不见得比这个长得小。咱们好多的时候，咱们去看花的这些东西呢，都是以大小来区分的，不会论年份。而且像那种老年份的，你可以看到它很上面很多的这种疖子啊、瘤子啊，包括有些虫洞里面都会有虫子啊，根部上面还会长一些个，你看小根瘤啊，这种都是没法治的，不可逆转的伤害。这一整颗的哈，这一整颗的最有价值的就上面这一茬，就上面这一茬有价值。你看下面那些个老根，就算是以后营养吸上来，首先这个地方它就会浪费80%的养分了，你能供上去的寥寥。然后呢，好不容易有这边有一些个根系能够离它最近，还得了根瘤，这种都是一些根线虫什么的，就是原本栽种的一个环境不好。所以说我跟大家伙说，你要玩盆景的啊，这个视频您就可以划走了。这买这个东西没错，它本来就是看这个东西，你知道吧，它就是讲究这种美。你要是玩正儿八经咱们盆栽啊，你要看花啊，要玩啊，不建议，非常不建议大家入手，明白了吗？别问了。你要是你说啊，老花依我口味重，我就喜欢岁数大的。好，您口味重，好，您就点个赞。我是老花依，养花就在一，咱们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